大家好，我是洋洋，欢迎收看 Mix Honor 大设计。虽说烟盒上印了吸烟有害健康，但这也堵不住烟民们的嘴，甚至有些人在公开场合也是想抽就抽，非常令人反感。为了让他们能够认识到这样会给别人带来不便，瑞典有家药店就竖了块广告牌出来，只要一有人抽烟，他就会咳嗽，看你还怎么好意思抽烟。这块竖在斯德哥尔摩广场上的广告牌 Coffin Billboard看上去并没有什么特别的，但当有人在他附近抽烟时，广告牌里的男演员就会开始猛烈的咳嗽，感觉就像是被香烟味给呛到了一样。之所以能产生这种交互式的广告效果，都是因为广告牌的底部安装了烟雾侦测器，可以检测到香烟的气味，从而切换广告内容来表示抗议。而在咳嗽之后，屏幕上还会显示出一堆的戒烟产品以及戒烟标语，劝诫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要把烟戒掉。这块广告牌的出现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，还被克里奥国际广告奖提名为了最具创意广告，而相关的视频被发到网上，点击量也是迅速突破了300万。看来大家真的是受够了那些不分场合抽烟的人了。不知道这块广告牌要是装在了国内，会不会同样有效呢？视频元素来自 Apartic Hearted， 由 Mix Honor 创意公园翻译剪辑制作。感受最美创意生活，请关注 Mix Honor 创意公园。